Hello，大家早上好，我是你们的大头婆，今天就带你们来奔临这间80亿的咖啡店，来带你去吃一个很好吃的nasi lemak。Let's go！就是这间啊，78nasi lemak。我拿了一份3巴虾nasi lemak，他给的3巴刚刚好，不会太少，是够你配饭的。它整体吃起来也不会太辣，辣度刚刚好，香啊！想要尝试的朋友，欢迎到以下地址哦。Goodbye。